下一个节目《英雄组歌》，第一部分，芭蕾舞剧《红色娘子军》片段《练兵舞》，表演者中央芭蕾舞团，主题曲《万泉河水》，演唱者孙楠。第二部分，电影故事片《英雄儿女》主题歌《英雄赞歌》，领唱王芳，合唱总政歌舞团。